밖에 엄청 추워요 지금. 와이면과 따봉 진짜龙卷风이야 지금. 오늘 우리 남편 아도 생일이에요. 맞습니다.今天大家要给我过生日。今天我们还约了吴女士，我们等等吴女士过来吧，然后我们一起上去，赶紧吃饭。啊，奶奶来喽！这是什么呀？包子和黄豆那个炸糕。真的吗？真的呀！这么冷我专门跑去买的呀。대박 대박。奶奶，你想我没有？想奶奶了没有？有点凉哦。对呀。今天风大。风太大了吧？你那个红包收到了吧？红包收到了，还送了红包。我给他5000块钱。收了一个大红包。啊，收了一个大红包。那我们请妈妈吃饭吧，走吧。这个餐厅呢是那个时候带我岳父岳母也一起来过的餐厅。然后当时虽然我跟敏英都是第一次来，但是实在是太好吃了，所以这2天还想再吃一次。就这样，陶陶居。 들어가시죠. 도. 여기 来电话了. 네, 안녕하세요. 네. 생일 축하드려요. 네, 네, 감사합니다. 감사합니다. 어머님. 아, 감사합니다. 아빠도 있네. 얘랑 여기 할머니. 얘랑 啊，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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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太急眼。妈妈也给他送了红包，他说是请你吃饭，因为是你也很辛苦，所以呢大家一起吃饭是这样子的。好，谢谢爸爸，谢谢。 감사해요. 아, 좋은 하루 보내세요. 네, 좋은 하루 보내세요. 네, 감사합니다. 피고 还没坐热呢, 갑자기 난리 났어요. 여기. 그러게. 야, 빨리 시키자 이제. 이거 쥐포吗?有的.那我们来쥐포呗。举谱吧。可以吗？可以。可以吗？上一次我们点那个普洱的时候，很多朋友们说菊普很好，但是我们以前都是点的是菊普잖아。然后我们今天点菊谱。点菊普。我们还是先按经典款先点吧。 그래. 먼저 어딜 가나? 애기부터. 오. 哎呦，好晶莹剔透，看着就赏心悦目。尝一个。整个是一团虾球吧，应该。好多虾。烧腩仔。哇。这个烧腩仔，上次来吃的时候就很好吃，特别馋，맛있어。酱料是有点带着微微的辣味儿，好像调了一点芥末，有一点就是那种吃脆皮五花肉的感觉。 但是肉是更嫩，软软的、糯糯的那种肉。辣一放。哦。哇，这个颜色看起来，와 달라. 와 진짜 무슨 기름이 잘 흘러. 就是粒粒分明，做的晶莹剔透。他们家做的粤菜很正宗，粤式小吃。 好香，这个香草味太香了吧？ 그지? 너무 맛있어. 쥐포 진짜 很香. 그지? 와, 조통면. 面。也很香它。它也闻一闻。闻一闻。香吗？哦。长大以后你也喝。这个面就可以当今天的长寿面了。哦，完美。哇，这个汤的颜色，宝宝。橘黄色的汤。 너무 맛있어. 이건 진짜 대박이에요. 아 이렇게 어떻게 이렇게 잘 만들지? 집에서는 못 만들 거야. 여기 정말 잘 만드는 것 같아. 진짜.皮有点撒的粉也很好吃，有点方便面的调料粉的味道。调料粉的味道。因为这个没那么咸。갈까? 去南方生活上一段时间。看这个榴莲酥长得可好看了，我就应该是你先吃一个。哎，你吃一样。妈妈辛苦了，这天是对妈妈辛苦的 day。哎呀，好，谢谢。你还记得吗？那天？啊，我记得。你把那个鸟头去掉呗。这个把屁股也。它这榴莲好扎实，油全是吧？好喝。啊，吃奶料。好，你们两个人吃吧。好。
결국에는还是得带走，让妈妈带走他一段时间，我们才能安安静静的吃一会儿。 진짜네. 이게 얼마만에 손을 잡고 밥 먹는 거냐고. 1年多2年了。我们天天这样牵着手吃饭，还有什么都一起牵着手。啊， 진짜 우리 어떻게 된 거야? 우리 짱하고 刚开始怎么活的？我们是，휴식단 없어요. 휴식단 없어. 빨리빨리那个快要뭐 휴식하고 자시고. 最近的话呢，我稍微有恢复了一些动力，因为我以前的话特别抑郁，真的是。 我们每天晚上哭，每天晚上哭。 나도 이유 하고 있어. 맞아, 너도 조금 있었어. 살짝 있었어. 진짜 我们2个人都有一些抑郁呢，我觉得是진짜没有经历的人몰라. 그리고强迫症也好，洁癖好变得严重，反正那段时间真的不知道怎么回事。근데 진짜 많이 멀었어. 뭔가 하고 싶은 것도 많고. 뭔가 그렇지만 똥이稍微恢复了一些状态. 예전에 아주 그냥 얼마나 그렇지 터졌어. 뭐 하고 싶은 것도 정말 많아. 他都说是在三里屯有一家特别火，现在一个 pop up store， 但是外面너무 추워， 他지금 돌아다니지 못해요。 我们定个目标，然后再移动吧，不然的话太冷了，主要是担心痘痘。一共吃了595，然后大众点评打了25块钱的折，所以差不多570。这样。哦，这是那个咖啡店嘛？ 어디? 여기? 啊。 여기 AMI， 这好像是一个服装品牌，然后他们临时在这儿开了一个这样的咖啡店，这个是完全搭起来的楼。我说呢，我没见过这个楼。这么点空间，我说那估计是没有一个装饰品。麻椒，你们俩站一起，我们，你们俩一起站抱着手。我们，肯定是像国外似的那种。对啊，就是那种这法国的氛围，他们要。 야 여기 와 다 나오겠어. 란스 위징이네 진짜 이거 봐. 빨리 들어가 여기. 빨리 들어가.我们绕了好几圈，鼻涕流到这想儿。休息休息的话，人家不想去那种商务风特别重的咖啡馆。连锁馆，连锁的，有是吧？点想去有点温馨的，然后 그래 계속 그런 木 데 头 찾는데 风有暖 없어요. 暖灯光的那种咖啡店。对，三里屯真的这样的咖啡店一家都没有。 야 여기 진짜 춥기만 하다. 그냥 还是回到原点。还是回到原点。不知道那边有没有咖啡啊？看一眼啊。好吧，真的有咖啡吗？那我们上去吧。3个大人。这有菜单。小拼一下。啊，拼一下是吗？贵一点。哦，现在是不要他睡觉。没想到来吃饭的第2盒咖啡。慢慢来，慢慢点。应该要个冰激凌吃。啊？你要他要吃冰激凌。是这么冷，你确定啊？你也可以。相对咖啡，我愿意吃冰激凌。我刚这手都抖了，现在。妈妈也要吃冰淇淋。妈妈的呢？热巧克力。啊，最终还是热巧克力，不是说吃冰淇淋吗？一个球得30块。啊，不是这个原因吧？我以为是以为冰淇淋是便宜，所以呢想去再吃个冰淇淋就算了。10来块钱就行了。结果三单一看，一个单球30块钱，一个球的话很明显不够，这样的还不如要一个巧克力呢。我们吃刚才的泡芙吧。刚才我还有点纠结，这家店还有薯条，要不要点薯条？哦，我拿不过去。请加，来上一份，加一个炸薯条吧。我这这种荒废自我구만。食欲上来了，终于。啊，요즘天天看李光头啊，这个娘。食欲上来了。哦，什么呀？感觉不错。哎，感觉不错。我吃这个好久没喝有舌头卡布奇诺。刚才妈妈给我们拍的照片，因为我们很少有这样3个人一起拍的照。啊，是这样哎。而且自从我们录视频之后，照片很少。你们的 cream 还行，因为本身我爱吃泡芙，所以我觉得还行。真的，本身这个东西是有点不值这个钱的感觉。哦，这个多少钱钱？20块钱吧。妈妈来吃吧。我吃一个巧克力的。哪个是巧克力？这个巧克力配巧克力，太巧克力了吧？对。看到了，谢谢。给他就可以了。对。哦，炸薯条。여기 분위기 봐라. 음악도 그렇고. 진짜 크리스마스 같죠? 초록초록만 봐요. 알지? 多了吗？
儿子脸睡得红扑扑。 哎，여기 어디야 얘들아? 에? 看这个亮亮的星星，再看那个灯。 科长给我订的蛋糕，왔습니다。 야, 나칼. 나칼. 从那边打开，看到吗？哇，小小的，好迷你哦，好迷你哦，来点一个。好迷你哦。 哦， 너무 빨라. 얘랑아. 开始说。祝你生日快乐！好，许愿吧。许愿，许愿，许愿，许愿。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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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去。 1、2、3。 再来一次。哦，这是他催眠的，他太牛了，牛，他呆住了。他呆住了，用完了你，然后这个蛋糕给你一块吧，因为这个我们也分一点，但是这个蛋糕本来也不大，所以就切了一点点。啊，好，谢谢，生日快乐啊！谢谢谢谢。 셔피 맛있어? 진짜 맛있다. 크림이 되게 맛있네요. 좋아. 今天这个生日过得可以。 갑자기? 행복해.泡芙도 먹고, 我喜欢的薯条도 먹고, 蛋糕도 먹고, 맛있는 거粤菜도 먹고, 너무 좋아. 기분 좋아. 행복해. 그럼 됐지 뭐. 这红酒。 是用手吃的，很香是吧？好香。맛있어. 맛있어? 아빠랑 같이. 야. 따쇼. 야.